大家好，我是曹伟东。最近呢，俄罗斯国防部高调宣布就是在明年初或者说近期就要部署新型的萨尔马特洲际战略导弹。那么很多人呢就是猜想，哎呀，这个是不是新型的陆基的战略导弹一部署，那这个俄罗斯就更有可能在未来的军事行动中呢使用核武器？其实不然啊。那么我先说这个他的对手就是美国、北约采取的一些行动。因为前段时间呢，美国和英国专门把它的战略导弹核潜艇从大西洋方向调出来，在海面上公开的航行。按道理讲这个战略导弹核潜艇就是它既是核动力的，同时搭载的武器装备呢也是核武器一般的是藏在水下，不让人家知道的就是随时准备发射，因为你如果经常暴露自己的位置，容易成为对方攻击打击的这个靶子。那么他故意的开出来，那有人说是不是？你看，美国的俄亥俄级的战略导弹核潜艇，因为它有24个发射管，但平常只搭载20枚战略导弹，它并不是全部装满的那么这个英国呢，它是前卫级的战略导弹核潜艇，有16个发射井，但是它这个里边的发射管里边装的这些火箭或者是运载工具是美国的3叉戟第2型的就是3叉戟这种运载火箭呢是美国的，跟它的就俄亥俄级上面使用的3叉戟第5这个都是一样能力的。那么说这个你们公开的航行出来是什么意思呢？是不是要对这个俄罗斯进行这种核威慑呀？其实也不是的。其实美国之所以把这个战略导弹核潜艇开出来，他的意思是说，你看，本来战略导弹核潜艇是不应该在这种公开的或者是一些比较明显的区域里面暴露出来，但是我敢暴露出来，说明什么呢？说明我掌握了制海权，就是在我战略导弹核潜艇的周边，你们其他国家的无论是潜艇和水面舰艇，你靠不过来你都没有能力就是靠近我，因为你像空中拍摄个照片呢，这个你看不到它里边的什么情况，主要还是要靠声呐去侦搜它的这个就是航行中的这些特点就是这些特质来搜集这些情报。他的意思就是说，我现在控制了这个制海权，你们谁也靠不上来，所以要显示不是他的这种核打击能力，而是要显示他对海洋的制海权的控制能力。其实我们现在看，当俄罗斯高调宣布就是他要部署萨尔马特的时候，也并不是说他就要使用陆基的这个核打击能力，而是说我现在国防建设，特别是战略核武器的推进是在进行的。因为就是俄罗斯呢它是具备3位一体核打击能力的就是比如说海基有最先进的北风之神级的战略导弹核潜艇，搭载了布拉瓦这样的这个战略导弹。那么陆基上呢目前呢应该说主要担纲的还是亚尔斯这样的陆基战略导弹，因为亚尔斯呢它既可以从发射井里发射，也可以从公路上机动发射。同时呢它至少每枚这个火箭上可以搭载3个以上的弹头，突防能力还是很强的。另外它也有先锋的高超音速的导弹。那么他们过去呢前面还有就是白杨 M 这样比较就是一直担任主要作战值班的这个核武器。那现在之所以把萨尔马特就是液体燃料的井基发射的，就是固定在井里边发射这种导弹，说要部署因为这种导弹它的射程起码可以达到1万公里以上，而且呢根据射程吧搭载的这个弹头10枚是一点问题也没有的，而且这个爆炸当量都在100万吨级以上所以它一旦打出去，它的突防能力和毁伤力都是非常巨大的。那是不是要显示俄罗斯要进一步的升级它的战略核打击能力？不是的，因为你的这个战略核打击能力，就是它目前无论是海基的还是陆基的其他值班的核武器，都能够有效的突破就是其他国家的这些战略导弹防御体系，都能够完成它的核打击任务。它现在要向外展示的是说，
尽管发生了俄乌冲突，尽管俄罗斯的武器装备的弹药消耗量很大，尽管这个国家受到了比如说西方这个就是北约欧盟等等这些各方面的制裁，但是俄罗斯没有被压垮，俄罗斯的国防工业照常在进行。就是说我既然能够就是把亚尔斯这样的在执勤，我既然能够把萨尔马特这种导弹在进行部署，说明我的国防能力还在进行。不然的话，我没钱了，那我就可能要把这个萨尔马特这样的导弹的部署呢延后，就是我先顾不了你了，因为我经费有限嘛，或者是我的这些国防工业的这个各个方向是有限的，我得主要顾战场，比如说我得优先保证口径巡航导弹，保证这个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我得保证我的这个伊斯坎德尔的导弹，我得保证我的常规的弹药的供应，我才能支撑就比如说俄乌冲突的这个战场的需要，就说明他在这个战场的需要的同时，就是其他方面的国防建设也在推进。实际上它是要向外传递这样的信息，就是我的其他的国防军工的情况仍然在推进，并不是因为就是有了俄乌冲突，特别是这么长时间的这种消耗以后，我的国防工业就见底了就跟很多媒体报道的说可能弹药都用光了那它弹药用光了，它是可以生产的呀，只不过就是你生产的速度快慢而已。所以我觉得呢，它现在就是高调的宣布它要部署萨尔马特，主要是说俄罗斯的国防工业没有被压垮，现在还在正常的进行推进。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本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